不需要，可以就这样就行。就是我日常走的道路。DC 应该是美国不环，不算环那个繁华呀、啊、这些一个地方，是吧？对。它最繁华除了纽约还有哪里？就是加州了吧？对 ，Boston。波士顿。Boston。然后那边就是洛杉矶和三藩市 ，San Francisco 和 Los Angeles。前面一个车太臭了，跟着拉车。